你们看，我妈做的香豆豆腐怎么样啊？妈，你要在公路上捡啥子啊？我在那里笑的时候说，我在捡宝贝。什么宝贝呀？你看那就是那个宝贝呀嘞。哦，橡子啊。打香豆腐的啊。说的笑的声音说，往下走了没有捡不到的。你硬要听不到，满身上都是的，还发皮找不到。我还跟他们说，看也看不到嘞。那么新鲜，黄椒呢？哎，要不得气的，好多呀嘛。豆腐你火上掉的人，你看那个书那上大吧？嚯，那棵树好大。主要是适量的东西。捡不完了，根本就捡不完。你要捡到后面授课才捡得完呢。要每天学校小学吧？2个半天的功劳。上水把泡起，要泡1个星期。那瓢和面的都是坏的，都是有虫啊的，没用，把它拿出来。橡子已经泡好的，接下来把它洗干净，准备打。打出来的橡子浆要把它过滤一下。要把粉子滤出来，然后渣子就在口袋里面，粉子和水就全部出来的。过滤好的粉子，再来过滤一遍。我上回打的那个橡子，已经兑成了那个粉了，又漂几天，化解了水，就来把那个水啊，也要把它别下，别让我们在那个去搞的湿痕，看怎么样？也不少的。那下面就是橡子粉的嘞，那就可以和豆腐馅的嘞。好轻。我的这个水要烧成那个痱子开，就可以把你姜倒进来。姜倒一弄开就跟到锅搅拌。已经得凝固了不？橡子的我已经烘好了的，变颜色的。已经成功了。熟了就退货。你可以出锅了。那么厚的。这豆腐已经成型了，要把它放嫩。橡子豆腐已经嫩了。
这个才叫好啊，对不对？搞点碎了好花些。迫不及待的想尝回去。香豆豆腐搞了起蛮简单，照常烘的。上面搞点豆豉水，不用放盐。再搞点大葱末末，搞点葱花，最后放点香油。凉拌巷子豆腐，一道天然的美食。好嫩啊！